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乔妈江湖，又出来钓鱼了。今天我们选择在白天出来要安筏打活拉丁，但是出来的时候天气还好，不过这会儿风大雨大，那个浪也大，船也多，钓了1个小时，实在冻得吃不消了。看看我都穿上羽绒服了，这个还好，今天没有空军，钓下来2条，还不错。一会儿我们一起看一下鱼货，好吧？下次等天气好的时候我们再出来钓。哦，太冷了，太冷了，冻得吃不消了啊！好吧，老规矩，我们起锅烧油，看鱼货。鱼还可以哦，就少，就2条蛮漂亮。风大浪大，好吧，等天气好了再来。再见，下期再见。